到它的声音了，但是是第一次看到这个乐器。这个乐器的名字哦叫做 Nickel Harpa。Nickel Harpa，Nickel Harpa 其实并不是英文，而是北欧的一个国家的一个传统乐器的一个名字。大家猜一下，北欧有5个国家，其中一个这是他们的传统乐器，大家愿意猜猜看吗？芬兰。就是这个国家它有很多的商品，跟我们台湾是常常卖来我们台湾，有汽车啊，有瑞典的，有化妆品，越来越多了，电梯啊，对，好，这个是来自瑞典的传统乐器 Nickel Harpa。Nickel Harpa 的 Nickel 代表的是按键的意思，大家看到它左边这个一根一根的木头哈，每一根木头呢都可以控制一个音高，好，这就是 key 按键的意思，所以 Nickel 代表的是按键 ，Harpa 代表的是弦乐器。所以我右手边是不是也是拿着一把这个弓在做拉奏？好，这个是 Nickel Harpa， 就是有按键的弦乐器，在他们的传统的这个说法里面。好 ，Nickel Harpa 是这样。那它除了有很多的按键之外呢，它还有很多的弦。大家如果比较近的朋友们就可以看到，其实我在拉的时候呢，只有拉4条而已，只有4条可以拉。可是它这个4条弦的底下呢，还有12条细细的弦。好，这12条弦大家知道是做什么用的吗？这个应该比较难猜，因为在东方世界里面是完全没有这个设计。这个是拿来做共鸣用的，也就是说呢，我不用真的用手摸到它，它也可以有声音，只是它的声音是属于一个震动的声音，大家听听看哈。好，再近一点。有。还没有消失。还有，好。所以说呢，这个底下的是用共鸣的效果，就像我们弹钢琴的时候，是不是右脚踩踏板就会有自己有延续延音的效果，对吧？所以呢，这个共鸣弦就是有这样子的一个效果，这样大家知道吗？好，那 Nickel Harpa 呢，它是一个1375年在瑞典的教堂的石壁上面被发现的一个乐器，所以他们曾经在2007到2014年之间的货币呢，50块克朗上面有印这个乐器的样子。那也是他们的非物质文化遗产的一部分，这样大家已经多一点认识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接下来我就拉一个短短的瑞典的民谣，大家听听看那个声音，跟前面的笛子的那样子的很节庆的状态就比较不一样，适合在山里面听。
的传统的曲子有很多首，每首都短短的，所以其实一次也可以串非常多的曲子来一起做演奏。那刚刚呢，这就是比较地方的感觉。那大家应该有听到它的共鸣的效果，对吧？好，那再请教大家一次，这是什么乐器？尼可哈巴。记起来了，太好了。如果尼可哈巴实在太难记的话，也可以就直接记它瑞典提琴就好，要不然在台湾我实在也不知道怎么翻译它，尼古赫帕、尼克赫帕都怪怪的，所以呢就直接叫它瑞典提琴，这样 OK 吗？谢谢大家。